马上揭晓，每位十字军游戏规则，限时30秒找出士林夜市师奶最爱的 Top Ten， 先找到任意三家并回到终点即可获胜，失败者接受惩罚。今天的十字军阵容，主持人队友妥中康林奇威，以及艺人队 NONO 小甜甜。那今天我们来干什么呢？师奶最爱的美味店家 Top Ten。这一次呢，我们在网络上啊收集了，就是所有的师奶，他们有投票，就是士林夜市Top Ten， 最好吃的十样，最受欢迎的十样食物，我今天要去把它探讨出来。所以我们要把它全部找出来，是不是？这样太难了。那不然呢？因为我们已经够肥了。还好啦。对啊，今天你说什么？那还好，我们还好这句话你好意思讲啊？然后我们今天呢就要开始比赛，我们在30分钟之内呢，我们就必须找到三样就好。赢了，输的呢？有惩罚。输的我们当然有惩罚，有惩罚，但是现在惩罚不能先告诉你。对，是个秘密。对，因为到时候揭晓之后才让你知道这个惩罚多么恐怖，可怕的极刑。还有一个规定就是哦，今天我们叫的是菜，对不对？当你在这个摊贩，你叫这道菜的时候，你碰到它，你要把它全部吃完。这么严格？是的。手肘碰到豆干也吃掉。对，知道吗？哎，打快，你不要打空哦。啊，想要什么？有点危险的，因为它的面积又大，它这样一个下去可能会有10样食物哎。所以摸到什么就要吃掉它。对对对。哎，切掉。不需要，不需要。吃掉。我不是食物，是人啊，是人啊。吃掉。猪三十四。喂，什么猪？怎么样？怎么样？准备好了，当然准备好了。准备好，我们就出发，走。我跟你讲，因为今天你要尽大一点的力量，因为师奶，对，我可能比较不了解。哦，你走都是少女派的，对不对？也没有到少女比基尼辣妹派，没有到少女，那太恶心了，好不好？而且女孩子想吃什么，因为你比较了解，所以说你来推荐，然后我来给你复议，看看到底。当然咯，你知道吗？我昨天上网查了大概3000页，但是因为我今天只有力气带这些，家里还有满满一叠的，所以我跟你讲，我保证一定会赢的。那所以我们第一道要吃什么呢？你有带这个，那我们赢定了嘛？对啊，超赢的，我跟你讲，超级赢，而且我自己来偷吃了一下，超级棒的。哎，你突然变聪明了。因为我想说，就是比较笨啊，所以勤能补拙啊，然后没想到《苹果日报》被偷拍之后会有这样的效果，太棒了，好不好？那我们第一道吃什么？大饼包小喜。走。美食十字军，好不好？今天很开心啊，跟我们甜甜一组啊，我好开心啊！对对对对，这算是我们这一队的这个大将。对，我很会吃，没问题。哎，我们的战略，我们的主题，我们的主轴就是有排队就有机会。哦，就看到人群就往哪里去。对啊，因为我们要找出美食，对不对 ？Top Ten 呢？特别十大、啊，因为你跟师奶的那个年龄层比较接近。没有，我年纪很小哎。好，没有啦，没有啦，没有。不是啦，喂。哎，你不要这样，我跟你定了。看到他这个体型就知道一定输的，就他们那么瘦。因为他们不懂啊。好的。他们吃第二道的时候，我们其实全吃完，好不好 ？OK OK。好，而且我跟你看这里在排队，有没有看到？另外，白干酱，另外，排了一个圆圈，你看。对啊。而且我跟你说，这个一定鸡排，来到士林谁不带他吃大鸡排？士林大鸡排。对，大鸡排很有名。对，所以我跟你说，这个先保留。先保留。因为这是铁定的啊。哦，等一下再来吃。先去找看呗，因为我们不可能全部都很有把握嘛，所以先去找别人。